生病了，没办法，一定要这样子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咳嗽啊，对不对？快要好了哈，好了啦，好了，可以了。等一下，我再录一下。这样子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好了。哦，眼泪擦一下。好了。擦一下眼泪。有这样子呀，秀，好了。好了，这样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有没有？这样就好了。很可怜呢，怎么了？哎呀，我去泡牛奶，你给他秀，我来去泡牛奶。